Hello， 我是大李。今天我们做宫廷饮品小吊梨汤，咽痛沙哑、嗓子不舒服，现在做最合适不过。买回来的梨用盐搓揉干净，过清水洗去上面的盐渍，梨去皮。这个梨皮不要丢，有着有用。梨肉切成丁，泡发的银耳撕成小块，先熬梨皮和银耳。准备这些材料：橘皮、梅子、百合、银耳和梨皮一起熬，小火慢炖，熬到银耳起胶质就可以了。放梨肉、红枣、红糖和白糖，熬半个小时，快起锅的时候放枸杞。汤汁酸甜，清爽顺口，既能滋养生津，又兼具止咳化痰的功效。此汤性质平和，家里不管是老人、大人、小孩都可以喝。做的时候放几粒盐，解糖的腻。记得去试试。